早安，女士，我可以为您服务吗？早安，我要退房，我要刷卡。是的，女士，请给我您的名字与房号。Sarah Lynn， 房号是212。这是您的账单，林小姐，总共3000元。谢谢你，这是我预期的价格。可以麻烦您在这签名吗，林小姐？抱歉，我没有钢笔。用我的，女士。这是您的收据，女士。这是你的钢笔，谢谢你。希望您喜欢我们的饭店，女士。我很喜欢。对了，可以请你帮我叫计程车吗？我要去机场。当然，女士。马上为您服务。谢谢，再见。再见。希望您再次莅临本饭店。